洪峰再过境，榕江再告急，全员大撤离。前一轮特大洪水刚刚退去，灾后清淤还没有结束。28号，贵州榕江县汛情再度紧急，暴雨红色预警防汛1级响应，全城警报拉响，所有人员全部撤离。一天内紧急转移超4万人。而新一轮洪水来袭速度有多快？湍急的洪水倒灌入城，榕江县城街道7分钟内被完全淹没，村超球场再次被淹。据志愿者称，28号下午4点左右，榕江就开始涨水，约1小时之后就覆盖了半个城区。要知道，在此之前刚刚展开灾后清理的榕江县，清淤消杀工作才进行了一半，县城到处都还是淤泥，连续多日断水断电，前一天才刚刚通电，连续2晚没合眼的救援队员，前一晚好不容易才睡了个安稳觉。而这如同车轮战的肆虐洪水，让榕江县再遭重创，重建工作雪上加霜，后续抢险救援变得更加艰巨。其实28号白天，在第2波洪峰抵达前，上游雷山县的水已经涨得很吓人了。一处山体呢，因为暴雨滑坡，山洪倾泻而下，冲入了居民楼，有居民被困阳台上，大声呼救，好在被救援人员成功救出。而下游榕江县定威乡、塔什、瑶族、水族乡等乡镇的洪水灾情较为严重。平阳乡、小丹江苗站呢，因为暴雨导致多间民房被洪水冲走，所幸危险区村民被转移。而为了确保安全撤离，一个也不少，榕江县提前紧急公布了7大洪区居民撤离路线。截止到28号傍晚的6点，已经撤离转移群众41574人。一边是全程车辆，当地群众紧急有序撤往高地，而另一边呢是工作人员逆行奔走，挨家挨户通知紧急撤离。武警贵州总队又增派了1000余名官兵，携带大型专业机械装备，紧急驰援榕江。撤离与逆行的同频，正是众志成城、共克时艰的共振啊！不过，如果有社会救援力量想自行前往救灾现场，恳请暂缓。榕江县的当地呢已经发布提示了，因为受灾区域道路承载能力有限，大量支援队伍集中涌入，可能会导致交通堵塞、物资调配延迟，影响救援效率。所以，恳请社会各界爱心救援队伍暂缓自行前往救灾。短短1周内2次拉响最高级别的防汛警报，距离上一轮洪峰过境仅时隔4天，为何受伤的又是榕江呢？一是持续强降雨，27号晚上的8点到28号中午的12点，黔东南州共出现了22个站点的特大暴雨。而据气象科普博主中国气象爱好者的解读呢，过去10天这贵州东南部仿佛天漏了一般，榕江上游的雷山县永乐镇一站点，甚至10天就下了大半年的雨量。这么多的雨一起下来，形成了都柳江流域2次大洪水。二是上游来水的影响，据报道呢，黔东南马景奥泄洪水库存在着溃坝的风险，下游呢就是黔南州的三都县以及黔东南州的榕江县。三是榕江县特殊的地理位置，它是都柳江、寨蒿河和平永河3江交汇处。那上游来水呢，在峡谷中快速叠加，就会形成一个天然的蓄洪池。那当遇到洪水，应该怎么办呢？避险的首要原则就是高处待援。洪水来临时，如果来不及撤离，要就近向高处转移，并及时发出求救的信号。但不要爬上泥坯房的房顶，也不能去攀爬电线杆、铁塔。暴雨洪水漫进室内，要及时切断电源。逃生的时候呢，不要沿着行洪道方向跑，要向2侧快速躲避。如果说已经被洪水围困了，要尽可能的抓住固定物或者说大体积的漂浮物，有条件的呢，可以用床板、箱子、柜子、门板等等进行水上转移，不要贸然的跳水游泳逃生，这可能会导致体力不支。同时呢，要远离高压线塔和折断的电线。而如果说车辆在洪水当中熄火了，要果断的弃车逃跑。危险没有解除的话，千万不要返回原危险驻地。而洪水过后，除了清理垃圾与消毒之外呢，要记住不喝生水，不吃被洪水浸泡过的食物，要防长时间浸泡导致的皮肤溃烂和皮肤病，防蚊虫叮咬，做好防疫工作。出现发热、腹泻的话，要及时就医。那好消息是，据贵州省气象台的发布，接下来都柳江流域的雨势会明显的减弱。但对于接连遭受重创的榕江县来说，对于高强度连轴转的救援人员、基层干部、志愿者和当地群众来说，接下来的灾后重建工作才更是一场持久战的硬仗。当然，有咱们中国人这种骨子里的团结、肩并肩一起扛的凝聚力，就没有过不了的坎。你看，村民们连夜摘菜，天没亮就开始为救援人员做饭，只要是家里有吃的，全部贡献出来。有乡镇干部喊话，后勤人员只吃3分饱，咱们多打1份饭给前线。有四川大哥们自带菜刀支援榕江，说只要有需要，啥子活我们都可以干。网友泪目，这就是西南 F4的兄弟情啊！
还有此前驰援榕江正准备返程的河南救援队，又第一时间留下来加入到救援行动当中。而国家发改委在此前已经安排1亿元的基础上，28号再紧急追加1亿元中央预算内投资，支持灾后应急恢复。洪水急，人心齐。这座村超闻名的小县城，不仅有绿茵场的梦想，更有泥泞中迎战一切困难的勇气。榕江加油，贵州加油！